我们都那个耳朵从最后眼最后讲的，以此方的众生就是我们的。时常用最利耳根最利，且佛前的佛以密示耳根为圆通的本根。那么阿难呢，又偏于多闻不勤定力，就是不努力的去实行那个定力，故令旧入还家。你既然都很喜欢用耳朵来闻的话，那就教你一个用耳朵修持的方法，依耳根本觉那个稳性的离体，其始节观照自用，不出流眼尘，但度流照现。观照能闻世间因生者是谁？以此能闻的闻性为所观境。能观之智是一，所观之境有殊，就是不一样。从闻思修三会进入三摩地正定，即从耳根闻性妙理，其始节妙智不闻所闻之生成。外面所有的生人我们不去注意，但闻能闻之无性这个能闻当听到的声人闻，然后思就是政治观察能闻者是谁？不着空，不着有不着两边一味的反闻闻自性然后修闻思修，修呢即如幻闻心闻修念念闲缘自归也就是本来回到本来胡归呢原真，归到我们不生不灭的佛性回来。那花本明耀发挥我们佛性本来很光明的有100,000个日夜我们的佛性光明。